你方才是不是以为就能掀了这个沈家？你我注定不是同路之人，祖父，请喝茶。老太爷，这是怎么回事？知道是你，沈千初，亏父亲待你仁厚至此，你却依然心怀怨恨，做下此等伤天害理之事，你好歹毒啊！荒唐！人赃并获，还胡乱攀咬。今日是沈小姐认祖归宗的大喜日子，说她下药，意欲何在？这谎言未免也太拙劣了些。徐二公子，此乃我沈府家事，你有所不知，沈千初记恨老太爷抛弃了他祖母，蚕食了柳氏家产，因此他怀恨在心，才下此毒手，还买通丫鬟栽赃我家淑儿。若他想下药害人，完全可以神不知鬼不觉做的，偏偏选这种场合，是要闹得人尽皆知吗？这你问他自己便知道了。你听着，此案由九王爷作证，许公爷为鉴，你若有半句虚言，是要人头落地的。各位大老爷明鉴，奴婢所言句句属实，那药是大小姐亲手下的。贱人！怎么会？竟然是大小姐！真看不出她是这样的人。沈家的家事，王爷您看。爹，爹！大小姐，搀进去。大小姐饶命，奴婢不敢，不敢的。怎么养了你们这帮废物？你记住，这毒是沈千初下的，若是敢说错话，可要想清楚日后在沈家的处境。不必两难，沈千初吩咐什么你照做便是。若想不受牵连，王爷审你如实回答，我会保你。启禀王爷，郎中到了。哎，老太爷醒了。醒了醒了，谢天谢地。此番寿宴竟闹出如此凶险之事，这茶若是宾客也喝了，那后果罢了。哎，全凭九王爷定夺。恭送九王爷，恭送九王爷。走吧。少爷，你这么做不怕沈小姐误会你啊？误会，总好过她受伤。醒了。
是我亲手下的，你这么做不怕沈小姐误会你啊？误会，总好过她受伤。醒来。 应该是安神散而已，你殚精竭虑那么久，也该好好休息一下。这里是哪儿？ 本公子的私宅，你的私宅？嗯，寿宴的闹剧结束后，我就回房间了。再后来，啊，沈涛，嗯，放心，没下药。嗯，你答应我的事情还没办到呢。 什么事？你说合作结束，本公子同意了吗？虽然是利益交换，我什么利益都没捞到，凭什么放你走？你这是囚禁！是又怎么样？哼！对啊，徐星北。 到底是怎么当你的私宅的？你猜？说不说？不说我走了。嗯，你坐下，听我慢慢说。嗯，大公子，他在里面。嗯，在。但是主子，你要不晚些再来？你还知道我是你主子。罢了，你看好他。家里那边，我来处理。 是，马公子吩咐了，我得看好他。对，我看。 这么说，是我房间里的熏香有问题。我早说过你留在沈家有危险，幸亏我料事如神，派影吧保护你。 那现在怎么办？你是我的人质，顺我心意，才能过上好日子。公子说的好日子，就是躲在这私宅里喝汤。哼，喝汤，喝汤怎么了？我失踪了，沈府的人定会来找我。我自有办法，用不着你操心。 徐星北，怎么了？你说的对，假面戴的久了，接下来还真是伤筋动骨，倒不如从未用过针。休息吧，醒来。 还得干活。主子，还要我继续盯着二公子吗？不必了，由他去吧。新北，我本想让你远离商场是非，永远安全避于哥哥的羽翼之下。
但你似乎已经不再需要我的护佑，你找到了你自己想保护的人，那么我也是时候放开手了。知错了，求您原谅他吧。给我下毒，要我的命啊！毕竟是老夫的亲孙女，就留他个全尸吧。不，不是的，父亲，恕儿真的知道错了，是儿子叫你无方。求您饶命啊！饶命？那你说我怎么个处置法呢？儿子叫你无方，儿子知错了。儿子叫你无方，儿子知错了。哎，以后定会管教好舒儿，求爹饶他一命。爹，神仙出。我去把沈千初给你抓回来。你能找到他？你放心。既然如此，给你一个戴罪立功的机会。你说合作结束，本公子同意了吗？这里是哪？本公子的私宅，我去把沈千初给你抓回来。这个倔丫头，假面戴的久了，接下来还真是伤筋动骨，倒不如从未用过针。摘掉的假面再带回去，就不会疼了吗？怎么睡着了？今天就到此为止吧。软禁我，不就是为了得到刘云锦的制造技法吗？你敢攻我不管，但是不能累坏了身子。刘云锦的制造技法我已经破解了，工序都已经记录在册了。原来当年祖母教习严格，只是为了让我将这精妙的制造技法刻进血脉。祖母知道你现在这般勤勉，也会欣慰吧？想来她也一定希望看到那个没有假面遮掩、没有伤痕和仇恨、为自己而活的沈千初吧？你说什么呢，许兴北？在沈府雄寿宴上露了真容，现在沈府到处找我。这张脸安全些啊。你的字儿还是那么不好看。大公子，您不进去吗？啊，不进去了。本少爷看不得这种嘴硬心软的东西。啊？这是在说哪个呢？父亲，父亲，不好了！父亲，不好了！慌什么呀？父亲，我们最金贵的那批工匠和绣娘全都失踪了。什么？不仅如此，外面在传，刘云锦开始在高门大户流通开了，说是皇上定夺，也要重新再议啊。
定是他。有下落了吗？渠道竟然真让你做成了，生意好是好，但是不要太累了。何须我累？记忆拆解后，这么多绣娘分顾不同的环节，既可以降低校戏难度，又无需担心工艺外泄。虽然批量不足，但提供给那些贵妇已是绰绰有余了。天珠可是让叔父好找。叔父这般阵仗，所谓何事？叔父前来道喜，老爷子指了你继承家主之位。谁稀罕？允七，送客。邢公子，这是我沈家家事，可别坏了两家的关系。若今日这事，我非管不可呢。那得问问我答不答应。拦住他！儿子就要争一次，拦住他！少爷，得罪了。住手！我跟你们走。不可！不必自责，你我只是利益交换。如今两清了，二一，开始。